第一次去洁癖女律师家做清洁，一进这个大门就觉得好豪华，连电梯都这么高大上。一进门吓到我了，这是被打劫了吗？律师就是不一样，外卖配茅台，一看这快递盒就是网购达人，这蟑螂之家吗？看来女律师也有颗少女心，满满都是公主图，这居然还有不明物体，原来是你干的。这主人房，老鼠进来都要开导航。这浴室你们敢躺在这里泡澡吗？浴缸给毛发堵住了，这马桶拉稀够的吧？这碗筷至少放